哎，大哥您到了？回来了吧？哎，还挺快，真快！过年好，过年好！多久？3半小时。4个小时吧。4个小时是吧？4个小时。反正现在方便啊。方便。这点机票贵吧？反正这2天看从三亚回北京2万，这家伙。啊。去的时候不到1000，是。回来时候2万，全给捐这了。这边的话还行，这边从昨天开始啊，就便宜了。哦，还可以。这种大城市人流量高的地方都还行。对，后边有什么计划呀？最近？我得一个一个找营地去，做连锁营地嘛。啊，找那种就是也是果园。这地儿实际上是夏天好玩。你看，再过1个月。然后这个桑葚最早出来，然后接着就是杨梅啥的，一直得到9月底10月初，老有水果，菜呀，然后什么鸡鸭鹅子、钓鱼啥的。这儿也完了，那什么也知道这儿了。对。然后完了那什么，这回大家就轻车熟路了。对，主要夏天凉快。对。夏天哪儿的人过来的多呀？重庆的、四川的、两广的，全往这儿跑。这是凉快。我这琢磨完那什么呢？今年的话，我想呢，就把车那什么留在云南这边。今年就在云南这边转悠了。对，好多人这么玩。云南这边转悠。然后，因为这个，尤其咱拖挂，来去南北那么拖，费用太高，还麻烦。对。然后拖回去，然后6月份还得出来。6月份就得倒。6、7、8这3月不能在北京待着。对。出来的话，内蒙啊。那个西北啊，咱也都去了。我想体验一下，完了这边云南这边的雨季，看完了情况。对。北边的城市这样那个一条线这么过来的。接下来的话，我想就一片一片的，一片的那个。拖挂适合这样玩。对。拖挂不适合拉着老跑。是。你知道吧？我第1年出来，我就拉着我全国跑一圈。最烦躁的时候是在就是这东兴那儿，然后直接到西双版纳。你要走高速，您得往这边绕。我就想，我就走219吧。本来，哎呦，我计划我说2天的路程，我走了5天，真有时候着急，后背都出汗，真想把拖挂扔这儿，我就开着前车跑了，什么小车都能给您超了。哎呦，给我急的呀！拖挂就适合，往哪一搁，开着前车玩去。超还算好的，你知道吗？超的那个，关键是那路什么的，那个。哎呦。咯咯楞楞的，你这胆子太大了，你咯咯楞楞真难受。一个是从东兴到广西那儿走219难受一回，还有一回走那个内蒙边境线，到这叫什么黑龙江之前那路，真是全是这么大坑。你从那什么呀，就是那个331吧叫。东乌珠出来，完了那有条331对，那条路还没修好呢。没有哎呦，等于开始我就开30-40，我着急了，我说不行，踩快点，踩了70-80。我说越快可能感觉越稳当了呢。挺高兴。等这过来这段一到这黑龙江就没事了。路修的倍儿棒，到那儿正好停一下，我瞅着后边碗全碎了。从那之后出来，碗全换成那种小铁碗了，瓷的碗全碎了。碗碎了还算好的呢。我这车电池在这儿。走那什么呀？去新疆，从那个马拉提出来以后，马拉提往南走那一段，以前的话呢，他让走那一段，那段住库。好，完了那什么，那天我走到那儿不让我走。给我让我沿着218往那个库尔勒那方向走。就中间呢就翻那个艾肯达巴。大概到山顶上，完了有10来公里吧。大炮弹坑。完了你走那个新藏线。那大炮弹坑咱没走过呀，我不知道玩那什么样。玩那点那个大炮弹坑。得您休息休息。歇会儿，坐了1天飞机了也累的是不？把那个钥匙。对，我去拿。大哥挺着急，今天到这儿，然后明天就出发了，去玩去了。跟朋友约好的，明天呢得先去机场接一朋友，然后去元谋玩去。刚出来第1年，明天出发，没有啥，攒了点我鸡下的柴鸡蛋，然后给大哥。中午然后给腌了好多。
自己养的鸡下的柴鸡蛋啊，啥样的都有啊，我都给您了。别，就攒了这么多，都给您了。我拿俩，我那好些小鸡呢。别，您就拿着吧，拿着啊。我不知道，我说那个这个鸡蛋啊，那个是怎么回事？上次我买了一鸡蛋啊，结果全碎了。这碎不了，您就搁这小盒里碎不了。我之前走时候老搁那小盒碎不了。我没地儿放。拿着吧，柴鸡蛋这跟买的不一样。您拿着吧，也不多，不多。现在我这鸡下蛋的多了，一天下5、6个啊！来，吃不了就攒着。您全拿着吧，你睡醒了？对，找爸爸呀！回来了，过年好啊！过完年了。是哪儿啊？他也刚睡醒，那儿粘人呢。一会儿去这儿，一会儿去这儿，在这指挥，瞎指挥。对。打招呼，你过年好。你看爷爷过年好。走了啊。哎，慢点开您。等再过来，直接给您圈一小院往这一待，是吧？好。我不害怕，你要给我圈小院，我就扛住了就。对，夏天这边凉快。好嘞。啊。那我先走了啊。得嘞，您慢点开。哎。先把那朋友先接上去。行。得嘞，慢点开您。